PLZ 四五是中国首款数字化火炮，配一门155毫米45倍径加龙榴弹炮，发射底排增程弹射程40公里，发射火箭增程底排弹实射程达50公里，主要用于出口科威特、沙特、阿尔及利亚等地装备，在中东战场上表现良好。解放军也曾少量装备 PLZ 四五，但该炮只代表90年代的技术，现在已开始落伍。从2005年起，中国主力重型炮师开始换装 PLZ 零五型155毫米自行加榴炮。该炮发展自 PLZ 四五，采用国际主流的52倍口径，可直射和曲射，是我军最先进的第三代重炮。其火力强度、智能化、射程、精度和威力已达到世界领先水平。PLZ 零五加榴炮全开火，该炮和英国 S 九零、德国 PCH 2000、法国 AUS 二等著名52倍径155毫米重炮比，其射程更远，威力更大。据推测 ，PLZ 零五发射底排增程弹射程超50公里，发射火箭增程底排弹射程达70公里。英美重型旅采用的155毫米39倍径自行榴弹炮，发射底排增程弹射程30公里，发射火箭增程弹射程40公里。德国重型旅采用的155毫米52倍径自行榴弹炮，发射底排增程弹射程40公里，发射火箭增程弹射程55公里，都不如我国的 PLZ-05。 PLZ-05 数字化程度高，正面左侧炮塔上安装有炮长直瞄系统，车长可直接操纵火炮进行直瞄射击，炮塔顶部装有数字式火炮周视瞄准镜和车长昼夜稳向周视观察镜，具备昼夜间全天候作战能力。 PLZ-05 加榴炮全开火 PLZ-05 目前我军已装备数百门，还在持续列装中，而老式的牵引式火炮逐渐下放至预备役。 PLZ-05 的配套系统包括指挥车、雷达车、弹药补给车等，总价值和一架第三代战斗机相当，所以目前能装备该炮的都是王牌土豪部队。从公开资料看， PLZ-05 战斗权重了45吨，和一辆96式坦克相当，而 PLZ-45 只有33吨。网络上流传科威特的 PLZ-45 曾与美军 M109 型155毫米自行火炮进行对抗演习，该炮往往能压制 M109 一头。在也门，沙特军队曾用数十门 PLZ-45 覆盖了一个敌方前沿阵地，五分钟内炸死了600名守军。解放军自用型 PLZ-05 重炮综合性能要比 PLZ-45 好得多，在跨越2016朱日河实兵对抗演习中，红方进攻梯队利用 PLZ-05 重炮群队来到阵地进行了快速火力覆盖，不到一分钟就迅速撤离，非常高效。当蓝方侦测到红方弹道准备还击时，红方已跑出老远，蓝方吃了大亏。 PLZ-05 加榴炮群开火，红方之所以这样干，就在于现代战争都是快打快测，双方都装备有快速反应反炮并雷达，撤的那就会被反扑了。当年对越自卫反击中，我军反炮并雷达就曾大显身手，越军开火不久就立马遭到我军强烈反击，那时的牵引式火炮部署、发射、撤离时间都很长，像二战中那种双方摆开阵势用重炮对轰的场面，在现代战争中再难见到。解放军近年来开始大量列装155、122自行火炮及各种口径自行火箭炮，且精准弹药型号也越来越多，可看出快板和精确是我炮兵要走的路。